哎呀，雷探长好痛苦啊！因为刚来的时候呢，全村人都对我很好奇。哎呀，来外国人了，坐了没一会儿呢，这个村子里面的这个女人都藏起来了，只留下男人，女人都藏哪儿去了？不知道。你看这家楼是空的啊，然后这个门是锁着的。哎呀呀呀，你们都去哪儿了呢？雷探长询问一番后，族人告诉我，今晚村子里有一个集会，要聚在一起吃生肉。和生血，雷探长也有幸被邀请，究竟今晚会发生怎样的事情，我也不得而知。莫非我就要被……还是不那么想的好。哎呀，这是猪血，猪八公鸡，pig，对，pig，对。哇，他们刚才吃的什么东西啊？他们刚才吃的是那个猪血呀，就是生的那个猪肉。就拌起来，然后呢，还有那个猪血就吃下去了。哎呀，这个猪血谁敢吃啊？但是好像他们逼着我说你也吃掉这个猪血吧。就是，注意啊，这是猪的血啊，中间不是说像那火锅一样就是烫了呀，没有的，它也不凝固啊。这阿卡族人就爱吃这个猪血，猪血，血。我在想，这个猪血如果它要是赶紧吃掉的话，它会凝固的。但是我觉得我有一种嗜血伯爵的感觉啊，这个嗜血如命啊，就那种感觉，像那个万圣节这个晚餐上的聚餐一样。但这个猪肉呢，它不是那个煮过的，也不是炒过的，就这个红红的，它直接就是剁好之后呢拌出来的，也就是说它是一个生肉，生肉。所以要吃这种猪肉呢，你也得要挑战一下。但是他们在里面放了很多的调料，所以才把那个腥味或者说你不敢吃的那味道把它盖过去。哇，真的是这个生的啊！1、2、3。啊！我看这一位啊，这位就老是用着那个异样的眼光看着我啊。刚才，哇，在这房子里面啊。我看到他们很多人都穿上了一个传统的服装，是阿卡族的啊。我要进去。哇，门口这个美少女还在这边霸占着我的这个道。让开让开，我要进门了，我要进门了。开，开。哇，我看到这边的这个阿卡族的这个老奶奶们都在这围聚一堂啊。虽然还没有看到少女，但是已经看到了这个冰山一角啊。什么叫冰山一角？你看过这么多这个阿卡族的这个女人们在一起吗？这是一个很少见的场面，他们在庆祝啊，庆祝有一个女孩她要去远方，搞了个庆祝活动啊，所以这些长老集中就在这边围坐一堂，咱们在楼上啊换好衣服吃的饭。哇，我们今天来了，我们就看到这两位啊，这个两位老奶奶头上的这个饰品特别强大啊，这后面这个都是银的，今天还有这个。哇，他没有看过这东西啊。然后这个是钱币啊，钱币，大铃铛啊，大铃铛。然后上边那个小小的那个是那个珍珠啊，那个小小的是珍珠。然后这边挂了好多这个钱，还是外国的钱。主要呢，他们呢不会说这个，跟我说的话不一样啊，所以说都一个都就非常沉默啊，非常沉默。哎。虽然是阿卡族的这个老奶奶走掉了，但是留下了好多这个装饰啊，这个头饰是不是这样子？哎，这是什么？不对，转个圈。哇，雷探长呢，给大家找到了这个非常这个阿卡族非常漂亮的这个美女啊，这个美女呢现在呢。把这个头饰要戴上去啊，因为大家知道嘛，其实在这个地方拍到美女啊，是见到美女的这个频率呢，还是有一点小的吧。她戴的也是在认真在找这方向。哇，这个辫子怎么敢会在前面呢？怎么跟我看的是一样的呢？找到原因哦，对，我也没想到东西在后头。哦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去吧。哦，是一个往旁边走的这么一个意思啊。哦。晚饭后，为了让我开心。这家人特意让小女儿穿上了阿卡族的服装，让我近距离欣赏。哇，我身后的这个阿卡族的这个女孩呢，她把一个衣服穿上了。虽然说她这个身材呢，
不怎么纤细啊，但是呢，这是真真实实的这个阿卡族这个女孩，所以说呢，他们今天不就把这个服装穿上了。嗯 ，What's your name？ My name is Adipon. Adipon is Akka name. Akka name. Akka. Wupa. Wupa. You how old? I am 24 years old. 24. Dress is beautiful. Who, who made this? My mom. You like music or dance? Yes, I like music. You can give me sing the song? Akka song. Otsu ye o midagare Midama zona atuma。 时间已经到了深夜，伴随着一天的疲惫，雷探长住进了阿卡族人的寨子里。